环球大战线深入世界最前线，全球各地的观众朋友，大家好，我是叶思敏。先欢迎来宾，清华大学讲座教授张延廷张将军。思敏好，大家好。前国安会副秘书长杨永明老师。思敏好，各位朋友好。台北市议员侯汉廷议员。主持人好，大家好。还有陆军退役少将厉正杰将军。思敏好，各位观众大家好。观众朋友，今天在这一场这个中美贸易战，我们要特别来关心到的是川习会，现在已经正式的确定会来做举行了。我们今天要来关心的是这一场川习会的对决，已经确定是在首尔，而此刻川普则是抛出了157%对中的超级高关税核弹，习近平的部分则是祭出了包括他的稀土大豆来做反制。今天我们也会就这一场的中美之间的战争全面开打来做一次深入的解读。今天3个火线话题，我们会请来宾来帮我们做解答。首先，刚刚提到的川普祭出的157%的关税向大陆来宣战，此刻川普还呛大陆说他们撑不下去了，信心满满自己可以压垮北京。这一波针对大陆的加税，真能逼出胜利吗？还是先炸到美国自己呢？第二件事情来看的是习近平反手打出的稀土，再加上大豆牌，掐住美国的经济并且产业的命脉，不买美豆，也限制自己大陆的出口稀土，这步棋会逼美国松绑它的晶片技术吗？还是美国会准备再反制一波呢？最后一题来关心的是，川普在这个时候祭出了，他说接下来首要跟中国谈的就是芬太尼了，并且也会谈核武问题来做交锋。川普锁定芬太尼来做开场，又要习近平谈核武，这一场毒加弹的谈判是和解契机，还是美中双方决裂的前奏？今天都会一起来做关心。众所瞩目的最新消息，川习会确定了，在下周4就会在南韩正式的登场了。这一次我们可以看到川普的亚洲行行程满档。首先我们来看到几个关键时间点：24号川普会抵达马来西亚参与东协峰会，27号他人就会在日本，并且和高市早苗这个新任的首相见面。29号他会在南韩会见李在明。接着重要的就是川习会了，在30号这一天，他确定会在南韩的 APEC 高峰会上面来和习近平正式的见上面。并且在此刻，川普持续的威胁，他说11月1号起，美国对中实施的关税进一步提高到157%。他说我们美方其实不希望这样做，因为这样对他们而言是无法持续的，中国是会撑不下去的。他是这样说的，并且川普还淡化了针对于稀土中国限制稀土所造成的事情，所造成的对市场的波动，认为说大陆禁稀土只是一种叫做干扰而已关键的点是在关税问题上面，才是真正更强、更有利的议题。节目一开始要请教杨老师怎么看了？川普喊出了157%的高关税，说是比稀土还要更有威力，能够让大陆屈服吗？还是可能会被习近平反手设局？这一场川习即将到来的正式对决，谁会占上风？杨老师怎么看？川普讲了2次，145或者是157，甚至更高到245的，就是对中关税。一次是在4月上旬的时候，大概从4月9号到4月11号；另外一次就是在10月9号，中国大陆针对稀土采取出口管制的时候呢，川普马上在10月9号就喊出来，我要加额外的100%，因为本来就大概是30到50之间，所以呢，这2次他都喊。这2次分别在4月份的时候呢，他大概到4月中、4月底就知道不可行，因为什么？因为他被大卖场的老板找去，告诉他说，如果真的都增加到150%以上，也就是中国来的这个货品的话呢，其实大概就没有什么意义进口了。那因此货架可能就会空了一半，所以他马上就在5月上旬的时候呢，要求他的财政部长贝森特去跟中国谈判，双方在第一次日内瓦会谈降了105%，一直到现在。那第二次他讲10月9号的时候，因应中国的稀土管制，他不到1天就 tackle 了，他不到1天就翻了，因为他知道这个不就跟4月份一模一样吗？所以现在这个高关税美国根本就已经对中国的商品没有任何真正的强力制裁的能力，制裁效果还是会有。可是目前中国对美国的输出越来越低，已经低于整个中国出口的10%以下，大概到9.2%，而且商品也越来越贵。美国对于中国的需求已经在供应链上变成必需品，
所以他现在加关税只是会伤害到美国的经济、美国的消费者，这种高关税其实真的意义不大了。好，现在看起来中美的这一场贸易战，中国大陆还是比较占上风的。那我们要持续来看到，确实因为中国大陆手上就是握有许多的关键王牌，可以目前是压制美国的。我们今天要关心的是，接下来在这个川习会上会谈的，预估会谈晶片、会谈稀土跟中国大陆祭出的这个大斗战。首先，我们先来看看目前大陆的大斗战是怎么打，还有稀土战。现在呢，中国是全球最大的大豆买主，占全球的60%。但是重点就是从9月份开始，是首次的零大豆跟美国1粒米1粒的大豆，它都不愿意买了，这个数量直接归零。稀土的部分，它现在也减少，并且对于这个美国的输出中国稀土的开采又是刚好占全球的70%，尤其是最重要的就是精炼了，它的产能是超过90%的，具有垄断性的绝对优势。如今北京卡住的大豆跟稀土，能够换取美方开放它的高阶晶片的技术给中国吗？这一场盘算是粮食再加矿来逼美国晶片技术的开放，有没有可能突破困境？汉庭又怎么看？所以大陆手上握有2张硬牌，第一呢，稀土是战略原料的卡脖子武器；第二，大豆是美国农业票仓的政治痛点。习近平可以同时掐住美国的科技命脉和政治选票，这不仅是经济手段，而是战略级的外交武器。所以美国这边高喊封锁中国科技，中国就淡淡一笑，那我就封你粮，封你矿。所以这一场贸易战，美国打的是短期选举的利益，而中国打的是中长期的结构布局。川普想要靠157%的关税吓住中国，结果中国一句不买你的豆，就让美国自己的选区先崩。那到底谁在下棋，谁才是被下的呢？川普有个习惯，他认为谈判就像打拳，我挥得够狠，对方一定会怕。但中国这边玩的是围棋，一开始你看不出他下在哪，最后你发现整个棋盘都被他围起来了，你连气都没了。川普的高关税就像拿锤子砸苍蝇，声音很大，效果有限。中国大陆却默默控制了供应链的命脉。川普说他们撑不下去了。事实上，先撑不下去的可能是美国自己的通膨，美国自己的经济。中国有粮、有矿、有市场；美国有债、有选举、有内耗，还有 TACO。所以中国呢在打供应链重构，美国在打内部甩锅大赛。但总的来说，这不是单纯简单的大豆稀土换芯片的等价外交，其实更是一场互相测试底线、寻求动态平衡的综合的复杂的博弈过程。所以短期之内要说全面的解除美国对中国的芯片封锁，这不现实。更可能的是在某些非尖端的，或者呢是在民生领域当中的芯片贸易上有所松动，来换取中国大陆在大豆的购买或者是稀土供应上的部分稳定。好，刚刚我们看到都是比较在产业方面，在这一次的10月30号的川习会上面预估会来做谈判的。那其实呢，在这个10月30号川习会正式到来之前，现在川普已经放话了，他说，这么多的议题要谈，但是他首要这一次呢会来首要问的第一个问题就是有关于芬太尼的议题了，他把它放在他谈判清单的最前面。川普也说了，芬太尼是他对大陆加征关税的根本的原因之一，关税对中国来说则是一项巨大的惩罚。为什么川普在这时候把芬太尼放在第一项？如果说中美之间能够就芬太尼达成协议的话，那美国可能就会就哪一些的议题能够来让步，让这些问题迎刃而解呢？厉将军怎么看？我先介绍一下芬太尼它事实上是一个止痛或者是麻醉的一个药品但是它的药效很强。它强到什么程度呢？它比吗啡来讲的话要强100倍，甚至于比这个海洛因要强30到50倍。那另外它的副作用就是很容易这个成瘾上瘾，当然你用过量的话就很容易致命。那为什么美国来讲的话，其他国家都没有这种芬太尼的问题，就美国芬太尼问题会这么严重？它严重到每一天将近有140个人因为这个滥用药物、滥用芬太尼而造成死亡的，每天有140个。我想说，有到过美国去的人都会发现一件事情，就是美国它的医疗制度确实有很大的问题。对比如说我有一次到美国去旅游的时候，我就发现他们在一般的那种大卖场里面就可以买到止痛药。
而且它那个止痛药，像我们台湾买的大概就是普拿疼嘛，乙酰氨酚的这种剂量，那比较温和。但是你不晓得它里面的剂量什么因为很多的剂量里面所含的成分我们并不晓得。而且我蛮讶异的，你在大卖场里面这个买然后它那一罐里面大概有好几百颗，可见的美国人使用止痛药是非常严重的。为什么呢？因为他们如果说是一般不管牙痛或者身体不舒服来讲的话，他要去看病是很麻烦的，对，所以他宁可自己去那边买个止痛药，那用久了以后他就上瘾了就用了这个止痛药用习惯了，所以也因为如此，我记得在上个月的时候，包括川普自己都讲一句话，他说叫美国的民众来讲的话，尽量少用止痛药，所以我觉得美国最重要的是止痛药的问题。那当然就是说。这个东西是你自己美国医疗制度所产生后续的这种后遗症了所以我觉得根本问题你应该要从自己的医疗的体系来做一个解决，而不是将这个事情完全怪罪到这个芬太尼，怪罪到这个事情上面。是，但是我认为说，如果说川习会这次会谈，那芬太尼被提上议程，我想这里面包括大豆、包括稀土、包括芬太尼。芬太尼应该是最容易这个讨论，也最容易解决的一个问题，因为中国自己本身也是反毒的，他并不会鼓励支持去制作毒品，所以我想说，在这个芬太尼的谈判方面，应该很快可以在这次习专会应该可以获得一个圆满的解决方式。我想中国也有这个决心，禁毒是普世的价值嘛，那中国更是如此。但是关键在就是说，如果说是没有这种芬太尼之后，你美国来讲的话，你自己医疗制度可不可以获得解决？你自己的民众，如果说是他身体不舒服、病痛来讲的话，他会不会自己去寻找另外一种替代品？我觉得美国的毒品会这么严重，还有一个问题是他们整个社会的问题。我们看到美国现在除了对中国的芬太尼之外，他对所谓的委内瑞拉这个不管是哥伦比亚，也指责哥伦比亚总统是药品的药头了也这个攻击这个委内瑞拉的渔船，最后证明打到的渔民那种幸存者来讲的话，它并不是毒枭所以我觉得美国不应该将自己国内问题，然后外销全部怪罪到其他的国家，然后借着这个来大张他这个关税贸易的大棒来打其他的国家。我觉得他主要的还是他政治上、外交上的目的为主。好，我们看到这个10月30号的习专会，川普提出来说首要解决的议题包括了芬太尼。现在看起来，将军帮我们看到中美之间是可能比较容易达成协议的，但是在另外一方面，川普又提出的另外一个他要谈的议题就是核武，这个事情上面是不是就会比较困难了？等一下请张将军带我们看，因为呢，川普这样说，他说现在根据于这个美国的原子科学家公告的估计中国大陆建造350个新的飞弹的发射井，还有机动发射器的基地所以呢，这个川普希望能够来跟习近平来好好谈。目前根据了解，解放军有712个是陆基的飞弹发射器，其中462枚是可以直接攻打到美国境内本土去的。尤其现在他们还要美国担心的事情是，93阅兵的时候，他们看到了大陆曝光了最新的东风5C 跟东风6E飞弹，所以呢，这个面对大陆大规模的扩建它的核武基地，发展新式飞弹，川普能够跟习近平达成一些他心中的目标吗？张将军怎么看？川普他要的就是一个中国大陆核武的透明度，因为这几年来，中国大陆的核武的发展非常的快速。第一个是有载具，你看东风31A 机、东风4、东风5、东风6，都相继的出来啊，这都是我们讲的，这就是载具，而且它的载具不是载1枚，它可以载10枚不等。等等，那这样的话，一个弹的话打出去的话，就那个子弹整个就被类似母子弹一样，就分导出去了。那这方面的打击的力量，这个是非常的大。我们也看了，中国大陆现在目前600枚核武，那600枚核武现在每一年生产100枚核武，所以西方国家讲到2030年，它有1000枚核武。那这个核武的这种会后来有没有后来居上？以前的时候，美国遥遥领先，现在慢慢美国只是相对领先而已哦。你看我们在去年的是2024年9月25号，中国大陆打了一枚东风31A 机，打到夏威夷海域，总共飞行11700公里，打到那个夏威夷附近的海域，成功命中这个试射的目标，那就知道那个中国大陆的打击力是很强的，而且美国非常重视这两个，第一个地警式的，那地警式的话数量在增加，现在712里面有462可以打到美国，但是不要忘了还有机动的，
这个机动的透明度是什么？机动它会跑，在哪里你不知道。固定的地窖是你可以看得到，它一个枚数起来，你可能做一个这个我们讲的核武的反打击。但是机动的你没办法抓，对，那个机动又不透明。美国最怕的是这个东西。所以美国可能要说，你中国大陆你这个机动到底有多少？对，你的路线大概你的所存的地方大概是什么地方？美国要的是这个东西，因为中国大陆的这一方面，为什么？因为精度增加了。美国它有 GPS， 中国大陆已经有北斗定位了。它自己自主定位。那你想想看，那美国在这一方面是更有所忌惮。以前是由美国的控制，现在中国大陆是独立的这个定位系统。那美国在这一方面就知道了，中国瞄准到哪里打到哪里，而且它这个是1枚弹道飞弹发射10枚的这个分导式的飞弹，这种核武，那这样对美国的这核武的威胁是非常的大。所以美国在这一方面，我相信川普要中国大陆要它的透明度，要它的数量，还有希望它的部署的相关的位置以及机动的状况，可能美国都要有所掌握。好，谢谢张将军。那我们休息一下，马上回来。地缘政治、美中之争、战略价值、强权崛起、小国生存。